你是安怎做代志？我千交代万交代，叫你一定要说理。你是安怎跟我扣走去啊？紧去了，马上给人找回来。看到你搁为着扣的代志伫咧烦恼，我真正是唔知我要讲啥。洪杰啊，我无要插手你甲扣的代志啦，我只是想要了解你的头壳是清楚的，你要做啥物代志，你应该无放互袂记啦。妈，我拢无放互袂记啦。我要甲蔡云如离婚的代志，还阁有股权转让的代志，我拢在进行。物件伫遮。哎，这物件落落长，我看到目睭花花，你只要甲我确定哦，这个物件无问题，我放心就好啊。没有问题啦。这份股权转让的文件是我请遮专业的人来设计，这内面只有离婚协议是正式的，除非是高手，啊若无人会看出你无问题。你的意思是讲，只要蔡韵如甲这份文件签落去，伊手头的股份就转对咱遮来啊？只要蔡韵如签字，我就会当合法得到20%的股份。啊，毋过蔡韵如即马受康受胖，想要甲咱连地咧。伊又搁知影你个好过伫咧高高地，我惊伊会摕即件代志伫咧乱，到时阵若是反悔，无要签要安怎？妈，你放心，我绝对袂有这种代志发生。你敢知影台湾下西龙地缘，还阁有郑庭要反背咱？一生不能做大人物，上界无嘛是男子汉。你敢知影台湾下西龙地缘，还阁有郑庭要反背咱？而且哦，阁叫伊去警方遐自首。若毋是我两早发现，反正哦，咱安怎死拢毋知啊。妈，那恁即摆地缘甲郑庭因人伫咧倒？因即马伫我安排的所在住，我有叫人哦赶过掉的。啊，毋过我惊当面交棒，台湾下若是发现伊的计划有问题，我惊哦伊会去警方遐后壁讲话。所以你一定要紧甲股份摕到手，解决蔡韵如，这届一定要成功。我知影。哎呦，韵如啊，你是咧创啥啦？较冷静的啦，来啦，坐落来啦。这两天你是走去对啦？妈，你免烦恼啦。啊，我看你安尼，我哪有可能就袂烦恼啦？啊，我打电话给你，讲无两句话，啊，就甲我挂电话。啊，是安那？你哪唔肯讲啦？啊，最近这几天，你到底是咧创啥？我伫咧对付我看袂顺眼的人。原本我已经掠着Coco迄个袂见小查某，人煞叫走去。是安怎这段时间都无一项代志顺我的意？韵如啊，你看你家己，啊，才会变甲安尼哈？啊，心内拢是怨恨，毋是要对付这个，就是要对付迄个。妈妈拜托你，你较清醒的，莫一直想要害人，你莫来折磨你家己好无？每一个甲我作对的人，我一个一个，拢无可能互好日子通过啦。回头我即马讲啥吼，你拢听袂入去啦。咱莫讲这好啊啦。韵如啊，我才2天啊无看到你尔，啊你面色哪会遮尔歹啦？啊你人伫咧外面有好好食好好困无？我阁有真侪代志爱安排。你安尼拍歹身体，啊无安尼好啊啦，你去房间休困，我煮一寡哦你爱食的物件，啊煮好，我才甲你叫啦，来去休困啦。唔免啦，我转来是要摕物件尔。韵如啊，韵如，啊你拄食才转来尔，你就要走，你是要去佗？假使我人约了无毋对，人绝对是蒋凤姐救走。所以我即摆要去公司，必须讲出Coco下落。
哎，韵如啊，你别去走啦！为什么啊？啊，你就已经决定要甲伊离婚啊？啥人搁要管蒋宏杰甲酷酷的代志？伊要安怎随在因啦，伊要做啥一定甲你无关系啊啦！啥都无关系啊！因的快乐就是我的痛苦啦。所以我要离婚，我要甲股份摕回来，我无可能让蒋宏杰遮尔好过。韵如啊，无唔对啦，蒋宏杰是爱付出代价，啊，毋过我已经说服郑婷甲地缘哦出来出面哦，指控因两个母仔囝的罪行啦。你着莫插手，互因接受哦法律的制裁啦。你知影郑婷甲地缘下落，所以迄天你毋若救叶丽美，恁两个人拢带走。是啦，无怪我咧找无人，你家己藏喺倒。你莫管啦，非伫地缘啦出来自首哦，代志就解决啦。你袂用安尼做，是安怎啦？妈，你来叫地缘自首，你到底是你害我，还是害蒋宏杰啊？我哪有可能害你？妈，你莫遮尔天真好无？蒋宏杰做的每一项歹代志，我拢有感受到。你认为我拢无分心？韵如啊，安尼来遮尔糊涂？妈，你的查某囝本来就毋是遮尔善良，嘛毋是遮尔无辜。假使蒋宏杰也阁有叶丽美，因若去互定罪，因互关偌久，我嘛会去互关偌久的。敢讲你阁要叫地缘去自首？啊，毋过只有安尼，代志才会当解决啊。所以你放心啦，我会用我的办法去了断这一切。韵如啊，韵如啊！宝娜，阿姨有一件代志想要拜托你啦。多谢你替我预约挂号，免客气啦。以后这种代志哦，敲一通电话就好，免特别走一逝。这有啥物要紧？我会当顺续来看你啊。歹势，我再一个电话咧。喂。哦，多谢你。小璇姐，即摆状况安怎？律师讲，因为证据不足，李小新已经顺利去互交保出来啊。哈？拢已经人赃俱获，讲证据不足，到底要安怎？你小心才会当去互人关起来啊！永清若是知影这件代志，一定会气死。所以麻烦你替我扣劝永琪，叫伊毋通伤过极度。还阁有啦，莫阁为着这件代志甲因告冤家。这连我拢无法度接受啊！是要安怎扣劝勇气？而且迄天遮尔多人伫遐，又阁是酒驾的场，你小心无顾大家的安全，做出遮尔危险的代志，就当竟然阁相信，真正是伤寒嘛！每一个人看法本来就拢无共啊，这也无啥。也毋过我相信，真相早晚有一天会水落石出。天公伯啊，一定还大家一个公道。嘉璇姐，你的 EQ 真正有够好的呢！你小心拢已经做到遮尔超过啊，你阁会当遮尔冷静。拄着愈大件的代志哦，颠倒爱愈冷静来处理，以不变应万变。等你到我这个年纪哦，你就知影。好啦，时间无早，我要来看阮大家官，看完吼，我要来接弟弟。好，你先去无伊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到位啊！我知啦，这是你专工为麦麦去订的午餐，这么简单的代志哦，我袂出包啦。放心，我等下就随家你的午餐交对麦麦手里，你今日去无闲？来。你好，你好，请问你要找啥？请问你是麦麦老师吗？是啊，请问你是？哦，我是周家麦妈妈。我送午餐要来互伊，请问麦麦伊的教室是伫咧叨一间？你是麦麦的妈妈，还是客母？
歹势啊，因为有规定，为着要保证学生的安全，不管是要去学生，也是要接学生，拢爱经过学生的监护人同意。所以可能爱请周太太本人敲电话来，甲阮讲一声。若无，阮是无法度互你见周家麦。这是啥物道理啊？我毋是麦麦的啥物客母，我是麦麦亲生妈妈。敢讲亲生妈妈要见家己后生，但阁经过别人同意哦。毋过一直拢是周太太呢。我才是正港的周太太。当初是我关卵子，伫美国用代理孕母的名义有麦麦，是我怀胎10个月甲麦麦生落来，所以我才是周家麦亲生妈妈。啊，那你拄则讲的迄个周太太吴嘉璇，伊是一个抢走别人囡仔的强盗。歹势，这是恁私人的代志，学校方面无方便干涉，一切还是按照规定来。麻烦你请麦麦法定上的爸爸也是妈妈敲电话来，阮才会当互你见麦麦。规矩是死，人是我的。啊，你这个人哪会冷冰冰啊？一点认真味就无啦。我拄才已经甲你讲啊，周家麦有2个妈妈，一个是养母，我才是迄个辛苦来生落来亲生妈妈。是安怎？亲生妈妈见家己后生，但阁经过养母同意啊？这是规定。规定，你拄则规定，佫要讲啥？你哪来头壳电空空，都不要转世啊！你话要去麦麦真拄煞啦，这是麦麦爸爸。亲生爸爸为伊准备的午餐，请你甲我麦麦，我等下叫爸爸打电话给你。要是我打电话给周太太。周家曼，你的妈妈跟你的眼睛一样，有2个耶。我妈妈只有跟我的鼻子一样，只有1个啦。我才没有乱说，我刚才看到你的另一个妈妈在跟老师说话哎。你不要乱说啦，我妈妈只有1个啦。所以你本来的妈妈是假的，是假的。你的妈妈根本不是你的亲生妈妈。你不要胡说八道啦，我只有1个妈妈啦。周家麦有2个妈妈，一个真的，一个假的。老师，真正足失礼，因为阮的家内事无处理好势，造成安亲班还有你的困扰，歹势。周太太，咱拢是大人啊，有分辨是非的能力，嘛拢知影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不管迄位小姐讲的是真的也是假的，伊的身份到底是啥？囡仔是无一定会理解这种状况的。若是无处理好势，恐惊会造成囡仔心内的创伤。你一直是一位好妈妈，你嘛无希望因为大人的冲突去影响到囡仔吧？老师，你放心，我会尽我的全力保护我的囡仔。是的啦，造成你的困扰。麦麦拄则情绪足激动的，足无简单，即马才冷静落来。你会当好好甲伊讲，麦麦是一位真巧，佮足达心的囡仔，我相信伊一定会理解。我知影，老师，多谢你。弟弟，妈妈，对不起。你是安怎要甲妈咪回失礼啊？我在学校打了凯凯，因为他说话真的很不好听，我不喜欢。你说过，拳头是拿来保护自己跟家人的，是因为我真的很不喜欢凯凯说的那些话。你忘唔掉，唔掉那是爸比要跟妈咪。凯凯说的都是真的吗？小
小新阿姨是我另外一个妈妈吗？有一寡代志，因为弟弟你受过细汉，所以妈咪叫你听唔捌，想要等你较大汉以后才互你知影。用过妈咪今仔想要讲互你听，你敢愿意听？当初，爸比跟爸咪就是要有一个囡仔。用个妈咪的巴肚内底无法度大小宝宝，所以，阮就拜托小新阿姨，互你住伫伊的巴肚内底，等伊甲你生落来以后，才甲你互妈咪。所以，我到底是谁的小孩？你当然是妈咪的小孩啊！因为我都是我的心肝宝贝。我只要妈妈啊！妈咪也只要你一个。